一起来唱这首歌，我相信。我相信耶稣是我的好朋友，伊舍己将永远我命来受死。我相信伊爸是我的阿爸爸，伊实在疼我，伊用慈悲款待我。我相信圣神是我的安慰者，伊是叫温柔的同在来叹声。我相信生命充满美好计划，与其相随，我要一生跟对伊。我相信，心可以有福气，选择这上好的道路，无偏离。我相信。我相信，上帝永远拢是真。耶稣陪伴我一路行走，永远袂离开我。是要邀请咱做伙来祈祷，请咱为着家己的软弱来祈祷。咱常常拢会拄着困难，常常拢会拄着艰难的事，总是咱来相信，咱的主是咱的瓦克，伊是咱的避难所，伊是咱永远的关怀。咱将咱家己的困难。将家己的软弱交托予伊，咱莫将家己的软弱交托予伊的时阵，伊原派伫咱家己的身躯，咱就爱将这个重担都交托予伊，互咱的主耶稣帮咱来背。咱做伙为着家己的软弱来祈祷，咱大家开声来祈祷。亲爱的天父，你是阮的快乐。你是阮的盾牌，你是阮的避难所，就是阮伫患难中
随时的帮衬。主，阮相信你伫头前带领阮每一个脚步，主求你承担阮一切困苦甲重担，假使阮有受教的灵，求你除去阮内心的惊吓甲忧闷。虽然阮头前犹原还有侪的挑战，总是阮相信你是全知全能的上帝，你要用恩典来遮看阮，你看阮亲像珠宝一样。阮相信你对阮的旨意是美好的，阮愿意合服于你，信靠你，因为阮的愿望是在伫你。奉主耶稣基督的名祈祷，阿门。咱接续继续为着家己来祈祷，咱恳求上帝赐予咱有一粒较无的灵，愿意将家己委身伫教会的圣工中间。来完成上帝伫咱生命中的旨意。上帝既然看咱每一个人亲像珠宝一样，就是你是特别的，你是唯一特别的。上帝伫你的生命中间，的确有你爱完成的使命。上帝。伊伫咱的生命中间，的确有上水的旨意。咱为着咱家己继续来祈祷，求主赐予咱有较无的灵，会当完成上帝伫生命中间的旨意。做祈祷，听阮的天父上帝，阮的心切切羡慕你，亲像鹿切切羡慕溪水一样。由你赦免阮，用阮的心思意念，常常互世间的美来吸引。由你赐予阮有一粒较无你的心，用你的灵甲你的话语来充满阮。伫打扫无水的所在，让阮的心心灵深深较无你的同在。互我每一日甲你同行，明白你的旨意，活出你所欢喜的生命。阮也愿意委身伫教会的圣工中间，将你所赏赐予阮的恩赐来献予你，回应你的听头，互我完成你伫阮生命中间的旨意。奉主耶稣基督的名祈祷，阿门。咱为着教会中间的兄弟姊妹有合一的灵来祈祷，愿意为着教会
愿意为着福音的缘故，彼此来吞论，彼此来成全。咱爱知，随便咱伫教会中间，随便咱有主耶稣，随便上帝伫咱的生命中间咧掌管，总是咱每一个人心常常的背记咱的主。咱常常用咱家己的看法、咱家己的智慧、家己的眼光去看圣经。所以常常会造成圣经中间侪侪无顺利的事，也造成人甲人中间无和谐的事发生。我要邀请咱的姊妹，咱伫主的面前谦卑家己，咱每一个人伫教会中间。拢是上帝所珍惜的一粒珍宝。无什么人会当成做教会中间上重要的人，因为每一个人拢是教会中间上帝所喜爱、所欢喜的上重要的珠宝。所以，咱为着教会兄弟姊妹有合一的灵来祈祷，咱大家开声来祈祷。主要说，你是阮教会的头，教会是你的身躯，愿彼此成做肢体。肢体虽然多，也犹原是一个身躯。爱愿每一个人伫教会中间。的确着爱扮演好家己的角色，为着要建立基督的身躯。主啊，总是阮上承认，阮常常坚持家己的意见，甚至彼此纷争，将肢体分派，和基督的身躯分裂。主，阮实在得罪你。阮求主你来赦免，求你互阮凡事谦卑、温柔、忍耐，用疼心互相宽容，用和平彼此联络，尽力保守圣神所赐合一的心，互阮有基督耶稣的心。当看别人比家己较敖，也愿意为着福音的缘故，彼此吞论，互相成全。我来祈祷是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名，阿免。过2礼拜就是咱50周年周年庆。咱为着这个周年庆，已经备办2年外的时间，真紧，伫2礼拜后，咱就要迎接咱50周年庆。像是伫8月初7到初9，咱也有邀请刘子俊牧师来到咱中间来陪灵。咱做伙为着这2件事来祈祷，愿主保守看顾咱。这2个事工拢会当顺利来进行，咱大家开声来祈祷。特别上帝，阮感谢你，阮过2礼拜就是阮50周年庆。主，阮感谢你50年来带领阮富强教会，互阮对一间草寮啊变做即摆的模样。主，你互阮有丰盛的恩典，阮也将主的听甲祝福。伫今年通过5摆的事工研讨会，邀请各教会做伙来领受主的恩典，求圣神大大灌入伫阮富强教会，
阮真做主你所欢喜的教会，会要伫庆祝50周年的时，富强教会会当真做建教会甲社区的祝福。主阮要为着刘子君牧师的培灵会来祈祷，求你将智慧甲启示的灵赏赐予伊，互刘牧师所传讲的每一句话，拢是对遐来。带着圣神的开力甲更新，我们着每一个人，求你也被凡阮的心有较无甲谦卑的态度，会当专心听你的声甲话语，愿你的真理点根伫阮的生命中间，互阮的灵搁一摆得到复兴，生命得到保障甲开力。奉主耶稣基督的名祈祷，阿门。邀请弟兄姊妹，咱做伙起立，咱最后要为着今仔日的礼拜来祈祷，求上帝伫今礼拜中间充满圣神的稳定甲祝福。也为着下牧师今日讲道，咱做伙开声来祈祷。主啊，感谢你赐了主日安息的稳定，求你刷去阮心中的疲劳甲重担。帮助阮注目伫你的圣洁甲荣耀，用心灵甲诚实来敬拜你。将主日礼拜所有的服侍团队，甲所有的同工，拢交托伫主你的手中。求你赐了下面和谐的灵，互服侍充满对你遐来的喜乐甲快乐。愿你的荣耀充满伫会堂中间。我每一首诗歌，每一摆祈祷，甲每一位同工的服侍，拢真做你所欢喜的事。我若求你加倍赐福，互下牧师赐了属灵的智慧甲启示，为伊所传讲的信息纯正、清楚，佮充满开力。也求圣神光照阮的心思意念，互阮有平安甲感动。伫礼拜中间经历上帝同在的美好，互阮打坐的灵得到满足甲喜乐。奉主耶稣基督的名祈祷，阿门。相信是我的安慰者，伊是靠温柔的同在来看声。我相信生命充满美好计划，日子上水，我要成不落伊。
天将光让你看你应要准备好了，我用心灵相信，这是明白，这地道做点跳的上帝，奉献我的心来敬拜。这地道做点跳的上帝。